这我认为就是一个非常好的引到下一个问题，就是我个人担心接下去市场的一个风险在哪儿？我认为最大的一个风险就是市场有可能会出现一个意外的衰退，比如说非农严重放缓，非农数据严重放缓，或者 GDP 数据严重放缓。如果说，因为我个人的看法是从2023年一直到今年的2024年的前3个月，包括到现在为止，美股走的是一个，特别是大科技这边走的是一个 EPS 增长，走的是一个基本面的增长。所以，如果这一些公司，特别前期大科技股，他们的 EPS 增速或者盈利或者他们的一个基本面受到威胁的话，那自然如果基本面受到威胁，未来美股收益达不到预期，那自然或者达不到现在的预期，那自然我们现在向前看的这个市盈率就是高估了，对吧？所以任何可以伤害到未来这些个股 EPS 或者他们的基本面，这都是会证明或者说影响到现在市场对于未来的一个估值，或者说现在市场对于未来的估值是偏贵了。这也是为什么我认为，如果有任何经济出现衰退的这些信号，这我所谓的衰退，为什么我说是意外的衰退，就是回到2周之前的这一个大非农数据，大非农数据17万，那么如果说数据本身和预期去比重要，但是数据本身一个水平也非常的重要。市场预期，我没记错的话，当时是在24万，当时我说如果任何数据在20万至24万之内，都非常的合理，美联储也可以接受。为什么？因为疫情之前的平均水平每一个月增长就是20万，而美联储的一个期待就是通过他们加息，劳动力市场就会放缓，所以水平非常的重要，和预期去比也非常的重要。这就是为什么出来17万之后，我们也看到好像市场没有人担心衰退是不是会来临。为什么？因为17万数据本身还是在一个相对的高位，所以我认为在现在，如果整个经济是慢慢放缓的话，这不是非常大的一个问题，而且在慢慢放缓的这个过程之中，我认为将会是一个勾利 lock。我记得在视频里边我也和大家分享过，什么是勾利 lock，就是经济不是增速不是那么的好，又不是那么的放缓，在一个非常完美的一个位置，而这个完美的位置其实就是美联储所可以接受的一个完美的位置，就是低于历史平均的这个增速，然后低于历史平均的这个劳动力，就低于历史平均的一个 GDP 增速，低于历史平均的一个大非农增速。什么是低于历史平均？可能就是15万到20万左右，或者甚至于我认为任何数据可能在10万以上都不会引起美联储非常大的一个担心，而如果在10万以下，那有可能市场会开始慢慢的交易说，衰退是不是要来临？而在我们去如果慢慢放缓，我们假设如果衰退是一个终点的话，那在我们去衰退的这条路上，这中间我们现在我感觉就是在这中间非常完美的一个位置，就市场不担心，不会对经济过热产生担心，也不会对经济这种衰退产生担心，而在这一个时间段里边是一个非常完美的一个时间点。这一个时间点，无论是对于美债还是对于美股来说，都是一个从大环境这个角度去看，我认为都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事件。这也是为什么我说是一个意外的一个衰退，而不是简简单单这种衰退。因为如果是简简单单这种衰退，或者在慢慢的开始放缓的话，这是一个最好的情况。包括经济增速慢慢的放缓，通胀开始慢慢的放缓，美联储降息，很多时候市场担心的是或者大家可能在社交媒体上也看到，哎，加息我们不用担心，应该是担心的是什么时候美联储开始降息，我们需要担心。其实这个结论我认为说的太过笼统，什么意思？就是如果去看历史上过去3次的这种大降息的幅度，确实每一次降息伴随的都是股市的下跌，但是每一次历史上的一个降息，或者过去3次历史上的一个降息，其实都是和通胀是没有关系的，而都是和经济的增速存在关系。是经济增速出现了问题，被迫美联储进行降息。但是这一次不一样，这一次降息的前提是通胀的增速开始放缓，然后美联储开始进行降息，和以前的降息都不一样。所以，如果我们看到接下去25个基点、25个基点、25个基点这种降息的方式，其实是一个非常完美、非常利好股市这种降息。但是，如果说我们看到50、75、100个基点这种降息，那肯定是不好。但是为什么美联储无缘无故会50、75、100个基点这种降息？肯定伴随着是背后经济有可能出现问题或者说有一些事件进来，所以不会无缘无故的50、75个基点这种降息。而如果说25个基点的降息，一定是一个利好，但这种降息的方式一定不会导致说股市也一定会出现下跌，不会。所以这一次降息的一个原因，应该是这么说，这一次接下去有可能我们会看到降息的这个原因和过去3次的这种降息其实是不一样，包括无论是08、09年那一次包括2000、2000年那一次，包括
2019年接下去那一段时间的一个降息，其实2018年嘛，2019年这一次降息其实都是不一样。这3次都是因为经济出现问题，而这一次是因为通胀有可能会接下去会开始慢慢的放缓，导致美联储降息，而这种降息的方式是利好股市，而并不是利空股市。所以如果说市场出现意外的这些衰退，突然之间出现一个数据，我们打个比方，下一周的大非农数据如果10万以下，我相信市场会慢慢的把重点放到衰退上，而如果放到衰退上面的话，呃，有可能会引起市场一部分的担心，市场一部分的担心就担心什么？担心这些大科技的基本面有可能会受到影响。呃，这也是我在 X 上面做的一个调查问了大家确实问了很多问题，然后有一位观众的问题，他说，或者有一位观众的一个评论，他说我认为最大的一个风险是通胀不降温，包括我提及的这个风险背后美联储可能有很多工具可以去救。我同意啊，就是其实我们换个角度去想，或者从长期这个角度去想，美联储永远在我们背后，对吧？我们只要通胀不反弹，美联储不再进行加息，那出现任何的问题，美联储都可以进行降息。但是问题就在哪？问题就在当这个事件爆发的时候，一直到股市开始出现反弹，这中间是有一段真空期。这个真空期是市场需要去找回信心的这段时间真空期。比如说，我们看一下2020年的3月份那段时间，不是美联储第一次进来说我们要进行降息，股市就反弹的，不是，是美联储进来了2次，而且那时候是美联储，它中间是开了一个 special 的一个 meeting，它突然开一个特殊会议，然后再继续降息，它是一步一步拉下来，每一次拉了非常多，然后拉下来之后，市场才慢慢的开始进行，找到了信心才开始反弹。所以不是说美联储今天进来的当天，然后第二天我们就能找回信心，和2023年 SVB 事件有一点点不同。2023年 SVB 事件我们是确实找到了一个应该这么说，当时我觉得我们是 time perfectly 找到了当日的一个最低点，或者那个阶段的一个最低点。但是如果去看2020年3月份这种有突然事件进来的话，因为不确定性在，那么SVB 事件可能确定性相对高一点，而且大家也学会了。而如果出现一些我们未知的一些事件，只要背后有不确定性，即使美联储进来降，即使美联储进来救市，不代表我明天就要上涨。所以我说，我指的是当事件进来之后，美联储开始进行救市，到市场找回信心的这个时间点，或者说到美股见底的这个时间点，中间会有一个真空期。而这一个真空期这段幅度的下跌，非常有可能是10%，甚至于15%，甚至于以上的这种跌幅。这一段时间，如果我们可以一开始能够感受到的话，其实是可以去避免一部分的风险。当然，我相信如果我们从中长期这个角度去看，有风险进来，美联储一定会救，包括我说有意外的这些衰退，即使通胀在高位，我相信美联储也会进来救。这也是为什么最近这一段时间，我们可以看到其实从2月份开始，美联储就已经开始向市场释放信息说，通胀已经不再是我们唯一的一个目标，因为通胀和劳动力市场或者就业对我们来说同样的重要。其实这背后就已经给了我们一部分的，就我们这个思路要开始慢慢的转变，就不再是因为很多观众可能还是关注通胀或者通胀有没有可能出现反弹，有没有可能导致美联储又改变他们的一个政策。同时我们要放很多的关注点在劳动力市场上面，因为劳动力市场非常有可能其实是决定接下去美联储什么时候降息一个更加重要的一个原因。好吧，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从我个人来说，如果出乎意外的一些衰退或者数据突然之间非常的差，呃，这可能会引起市场的一些恐慌。现在市场是没有人讨论衰退这个故事线的，但如果说比如非农数据上一次18万左右的嘛，如果这一次非农数据又在16万、15万这类的数据进来，就是我前面说的 Goldilocks。好吗？所以，但如果低于什么10万以下的话，那我们就需要担心了。这就是我指的这些意外的衰退，而这些意外的衰退是有可能会影响到基本面或者短期之内市场的一个故事线，因为现在是没有人担心衰退有可能会对于美股带来的一个影响。